你不要动我！你拍什么？你拍什么？不要动！晚间八点多，两名男子在民宅前吵了起来，还爆出肢体冲突。你经过同意吗？啊，你经过同意吗？录影的男子被压在轿车引擎盖上，因此受伤，警方获报到场。刚刚回来，停在这里，他就来找我理论。嗯，然后。因为之前有纠纷，所以我当然也是拿手机拍他，然后就把我压在这个车上开始殴打。他说你打他，我怎么打他？都殴打胸部啊，勒住脖子，然后还有殴打，就是在耳朵下方的一个地方。原来两人都住附近，挨打的谢先生是新闻台前主播，而遭控动手的男子则反控谢先生乱按喇叭扰民。晚上三更半夜叭叭叭，你知道吗？人家屋主说这个车位他没有租出去，他就拿录影机来拍。那我说你凭什么给我拍挡他的镜头呢？我就不让他拍，他就打过来。他按喇叭啦，意思讲哦，我拍停，爱装哦，想你甲挑衅。双方更疑似为了邻居家的骑楼车位要给谁停，谁能停，争吵多时。他主要是想要占我们的车位。屋主他不住在台中，他搬到台北去了，所以经过协调，他愿意骑楼让我们作为停车使用。他车子都给人霸占了，他总共有四台车子啊，到处给人家乱停了耶。双方之间还因为丢垃圾及贴公告等问题，互相指控对方骚扰以及言语恐吓，新仇旧恨闹上警局，现在还要提告，对簿公堂。记者综合报道。